小兵 A 到你就行了，然后这里稍微退一下。OK， 现在不灭之握就已经叠好了，然后就可以找他的位置了。记得续不灭啊。嗯。先补刀吧。他先动手的话，我们就学 W。挂。帮。趁着有被动盾多 A 他一下，然后这里升二，升二一技能直接挂在他旁边，一上去一刀、两刀、三刀、四刀、五刀 B 闪，不交闪我们就闪现一刀把他带走。哦，他没闪现啊，他没带，他没有闪现，得乞讨一下呀，不然下波吃什么呀？下波喝西北风去。社会需要规则。感谢 F 赠送的两个冲压，回家了。谢小严的五个心愿盲盒哈，谢谢，谢家人的心愿盲盒，谢谢小严。大门也可以刷成小盲盒嘛？这个小盲盒，是5块钱一个的啊。每天第一个盲盒都是必赚啊，有点小钱的兄弟们可以小小消费一下哈、啊，理性消费。先叠不灭还是一样的，我们这波回家买了个萃取上线继续叠不灭哈，然后我们尽量在这墙边晃，趁他要补刀的时候一上去 AQ Q 接 W， 你要学会虚晃，这样子我们弹射起步的话他很难躲掉我们的 E 的。嗯，他不敢 E 上来没有用，那还是一样的，我们就继续这贴着墙边 AB， 趁着他要补刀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直接弹射起步踹他。你看这个兵，我看他是非常想补的，但是他防范心有点起来了。你看他不敢用平 A 补刀了，这个。但现在怂的一逼，你知道吧？刚刚被我踹的有点难受，现在直接怂起来了。iOS 消费主播有的赚吗？有个屁啦 ！iOS 消费你全给 iOS 交税去了，你刷个10块钱礼物，8块钱他妈交税去了。他一交了，我们现在一的话就他不敢补刀了，兄弟们。平衡才是最难的。他不敢补刀了，谢艺术家的一个打 call， 谢谢，感谢哈。喜欢的家人可以支持一下，上个电脑什么的，上个电脑的话还可以帮你们打号复盘哈，有复号复盘和打号之类的。哪天下个提督的话 ，iOS 试试，你别，你真别，我们直接 EW， 然后冲上去 AQ Q 带走。这波他是没有 W 没有 E 的，他 E 技能和 W 刚刚都在交了，都在 CD 的，所以说挂在这里，然后一个 EW， 然后空中 W 扫中他，然后再 E 上去 AQQ 就可以把他带走了。这里可以再吃一波线吧，我们点了3级，我们可以再吃一波，这样子清线还是蛮快的，用 W 和 E 技能都剩一下。真别 IS 是啊，窦老师 IS 这真很痛苦吧， IS 太痛苦了。写烟花易冷的一个情书，谢谢。耀光还出啥？出进食吧，耀光的话晚一点出，这边比耀光晚一点出。技能加点的话，你前几档打的凶一点就多点几点一，像拿阿卡丽我们是会主动一上去打的，多点几点一前期伤害更高，但三级一差不多到极限了，后面就要主 Q 的。六级之前的话我们一技能伤害是比较重要的，你看我们前期我们都打 AQQ， 我都不等二段 Q 的，你们看我等二段 Q 吗？完全不等，都是直接 EAQQ， 所以说 Q 的伤害其实不是很重要。前期我们是更偏向混伤的，这里一他一下，回头 A 一下被动盾。现在上电脑啥时候咱能打号啊？你可以问一下我们提督大人哈，我们现在在打提督大人哈。
会给你慢慢安排的，打号的话。当然你也可以考虑你来当这个提督，你来当这个提督，直接给你狠狠的插队。他刚刚一技能交了对不对，我们一上去打一下，这波可能要出射，兄弟们，我们这波扛塔了，但应该问题不大。来了，OK， 反杀，大刀躲了他一个 Q 哈，其实最好是大刀躲他大，这波太贪了，其实还有点危险的。我们这波如果大刀没躲他大的话，可能会被反杀的。你想什么时候安排都可以跟我说啊，上技能打号的话，打号复盘之类的东西。卡面还会加强吗？短时间内不会，情感于短时间内不会加强。甚至可能不能说短时间吧，应该说很长时间都不会加强。这个我还是清楚的。哎哎，别卡我位啊！他那个E是被我走位扭掉的，我走位扭了他的E，然后大招躲了他一个 Q， 大招躲了一个 Q， 走位扭了一个E才打你的。其实还挺惊险的吧，我觉得。阿凯丽的英雄伤害还是很高，你不能跟他去换这种太多也没无意义的血。你们知道为什么这波会这么惊险吗？其实就是犯了一个很多卡面玩家犯的一个很大的一个问题，就是什么问题呢？清干换血的时候尽量不要掉血，尽量我们要以无伤换血的模式去换血才好，你懂我的意思吧？主播超神续电狼怎么样？可以，还差五个，我努力一下。那我这把不能浪了哈，兄弟们，我们把它认真操作了。都可以的，打号复盘都行的。舰长福利标在左边了，标在左边了。这一右边，冲过一脚二段 Q， 飞我们的应该，走位扭一下，又来。啊，差一点点，差一点点，兄弟们！哇，他大招 CD 太快了，我们没大。他们咎由自取。一个 Q， 我们没大招，这不？他大招 CD 太快了。哎，可惜大招没躲，闪现没躲他的大招。预判了半天，这根本不交大。我在那预判了半天，这根本不交大，被骗了。靠，刚说超神上剑我的就死了，还真是这剑囊有点难吃啊。谈判破裂的时候我就有工作了，杀八个问题不大，首先要赶紧把三项做出来。哎呦好痛啊，阿克利伤还挺高的。玩好尼塔克，你这又睡着了。最近作息是又改了吗？这里一侧面躲着他的 E， 我已经发现他 E 的一个习惯了。我们强在哪个位置，就我们在这个位置，他那个E就是对着那个方向放的。你看我这波特意放一个侧角度的E，他的E就没打到我了。没事哈，没事，问题不大，可以到时候休息一天，说不定主播也可以休息一天，让你也休息一天。找到他位置，找不到算了。找到他位置的话，一过去直接框他，他就死了。无影脚，回家三项了，出三项再来蹂躏他呗，得快一点啊，兄弟们。
拿人头有什么比较方便快速的方法吗？有点想就下路试了，下路拿人头，下路一发发两个。哇，什么低伤害？一个，我的妈呀！控制底下，完了，被打断了。给我一个头，爹，谢谢你。OK， 两个了哈，兄弟们，两个了。我他妈拖了很久啊，硬生生拖到了盲星就位。两个了，拜魔倒没必要吧，我觉得下路还有一个人头，赶紧撕神门，我们得这把得多撕点人头，不然怎么操神。哎，他怎么走了，别走啊。哎，对对对对对对，哎不对啊，他打野是不是在旁边，操，那我做个 TP， 那来打个架吧。别杀我，三个头，别杀我，别杀我，别杀我，我是个好人。操操，我没大，我大招 CD 太长了。哦，他压的青钢影的冰英雄大招 CD 真的长，又有个大能操作，你们知道吗？我有个大，我能把沙皇杀了。坏了，过犹不及了，兄弟们，我太执着于拿人头，反而让我的节奏有点混乱了。我们应该去继续上路杀阿卡丽的，杀阿卡丽，然后拆塔的，把萃取爆了的。这两波节奏有点混乱了。谎言不会伤人，真相才是快刀。感谢暴龙战士，感谢暴龙战士的镜头的舰长，这头像，来暴龙战士舰长，谢谢谢谢老板舰长，祝老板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新年快乐，长生不老，永远不死。杀这个阿卡丽吧，我觉得有点难杀，算了，杀不了你，先发育吧。怎么就开始点了呀？好的。烟雾弹结束，烟雾弹结束，一个 AQ 给他们拿下，拿起。哟，你好，我操！哈哈哈哈！什么逼伤害呀！哈哈哈！操，849，你在逗我吧？哥，849啊！感谢金凤凤的一个疯狂心动，谢妮莎给的一个疯狂心动，我们出个水晶鞋吧。问题不大，三件。护甲鞋加影魔刀嘛，不不不，水银鞋吧。他们有个大树啊，大树这个控制很恶心的，大树的控制很恶心。
只是水晶鞋当做针对大树的吧。我们现在先单带带起来，你劣势要想赢的话要拆塔，知道吧？你玩劣势新干，你要想赢你要拆塔。树带这种情况立马用一技能往前压，不要管他，不用理他。你过去，你自己过来送死，别怪我。你自己过来送死，别怪我。老弟。喜欢送是不是？一个个的，不知道他们 AD 会不会来。我操 ，AD 来了，控制李潇。掌管逃跑的神，牛掰！然后再刷刷野，古希腊掌管逃跑的神，哎呀失误了，我操，带 S 杀了，我第一次就没踢中二段 Q。 要想 C 就要打得足够暴力，得在 TP 落后一下，能不能杀？跟我冲！先蓄力二段 Q， 先杀这个残血的大树，然后 W 先减速，大招捏一捏。哎呦，人头被 K 了，可惜人头被 K 了。又来两个，大招躲一下杀黄大，回身一个二段 Q 收掉，继续一个 W 挂减速追上去 Q 一下先。一的空中一个无影脚把他搜下，哎呦，人头又不是我的。阿卡尼你来了，贪心啊，你本来杀我你是能杀掉我的，但你想的两个都杀，那不好意思你只能杀他一个的。他如果这波杀我的话我是会死的，但他贪心了，他想两个都杀，那只能说可惜你没有机会了。我来抓你了。没玩过青钢影的可以玩吗？可以啊。因为永远不会弄脏手的女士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nd turned. 想法是好的，只能说扎卡利想法是好的。青龙刀就在哪里，粗鲁无礼。小龙我觉得倒没那么重要吧。那一手中单青钢嘛，嗯，也行，但我其实我觉得中单青钢不好玩，没啥意思。中单青钢就跟辅助青钢一样，没啥意思。来抓我了吗？上面怎么可能会一个人在这？他屁股后面绝对一车队友，我跟你说，他后面不是一车队友，我不信。好家伙，还问我是什么游戏的。解决的方法，然后刷刷的话不要停下来，想 C 的话刷就不要停下来。有人在点投降啊？谁啊？结果意味着一切。我好像错过了一点东西。有耐心才是好命，否则就是死命。
沙皇要守我们，沙皇没金身的呀。古希腊掌管吃四路的神，得吃啊得吃啊，你要想飞你就吃嘛，主要也没人吃啊那个东西，我不吃那个东西没人吃啊。你看他不敢守我的，看敢守我吗老弟？我操，还挺痛的打我。妈的！来的这么快吗？我又没超神吗？完了，操！我刚刚是不是 gold like 了都？哎，老是忘记这个支线任务，你知道吗？我主宰比赛了都，我六杀了，我已经，我再杀两个就超神了。哎，我怎么老忘记主线任务呢？这个舰长的主线任务我怎么老忘啊？为主则殆，这便是。好脆啊！救了一下打野。可惜没，可惜来晚了。中路要开团吗？辅助被开了，中单也不在，我操，这打屁了。中单不在，辅助也被秒了。他们可能还想抓我。等待会带来丰厚的奖励。站这个角落蹲一下行吗？我们站这个位置蹲一下。有了，秒杀，先把这个塔拆了。这波我们可能要一打三啊，兄弟们做好准备，这波大概率是要一打三。他们好像不敢来啊，他们不敢来，那算了，他们不敢来。我还以为他们三个人敢来抓我呢。我们这波是可以一打三的，我们有血手了，留一个兵蓄力二段 Q， 然后该回家了哈，该回家了。小龙完了，来了，兄弟们，来了。是啊，妈！哎呦，这啥呀？我他妈，我四十四的韧性，我动弹不得啊！给给给给给给给！哇靠，我四十四的韧性我大招都开不出来，我大招都开不出来，你们敢信吗？哎，但队友这波操作很好，小心一下萨米拉，完蛋，最后一件的话要不出蓝盾吧，蓝盾吧，没事，这波我能操作，他有盾弓吗？兄弟们，我看一下，没有盾弓，兄弟们，他没有盾弓。这波看我们怎么把秒的。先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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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对劲，不对劲，我没秒着他们打野，我没秒着他们打野。我操，这波没秒着他们打野，好伤啊！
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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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跟我一起。哦，没有 TP， 我没有 TP， 是没马腿。哎，没秒着他，他一技能开出来了。主要我也不能交大给他呀，我交大给他的话，杀不了塞米拉呀。血手真有用的，血手很有用的，这版本。浪点经济给队友吧，我们已经差不多了，看能不能抓个单。毙了应该。先把 buff 给队友撕一下。打团吧，打团也行。对面一直在抱团，你们知道吗？所以我们不太好打。可能有人问主播，你既然六神装，你为什么还要刷这个野？我刷这个野不是为了我们经济，而是为了不给对面经济，你知道吗？阿卡丽没金身的，兄弟们，把他冲了，把他冲了再回去。先把塔拆了。好 low 啊，这大叔！到时候我们鞋子也可以卖了换装备的，可以换一个那个破剑者之类的。来嘛！来了那我就走嘛，不丢人啊，逃跑！你来我就走嘛。还差点，我要换个什么装备呢？魔抗吗？不用吧。哎，别老去找别人单挑啊！你别去找他们单挑啊，你伤害又不够。出个啥？唉，破剑者呗。技术服务于进化而非控制。我看我能把这沙皇抓了，把这沙皇抓了就五打四才有机会。阿玛卡利还踢过来了。沙皇没大的，大龙吧。我们追击能力很强的，你不要觉得别人跑远了我们就不追哈，我们一样追，他不管跑多远我们都一样追。
把这个视野赶紧拿下。先秒一个，再杀他们打野。OK， 上路一波。玩他几个超神呀，兄弟们！哎，不会这把超神不了，没关系，我们赢，先赢这把游戏哈，别管什么超不超神的。我操，我干不过他，我有点秦龙，我有点干不过这撒谎，我没魔抗。算了算了，我干不过，队友没来。主播，你的键盘算吗？什么键盘呀？快点干不过他，没魔抗。难道我还要换一件魔抗装？把这个破剑阁换一个，还要出点魔抗。不然确实没魔抗啊，这撒谎我有点怕他的，我一点魔抗都没有。带魔。谈判破裂的时候，我就有工作了。魔女斗篷呗，一点魔抗都没有，这三方打我太痛了。哎呦，队友应该假修的，笨。我应该假修的，算了，拜魔比假修强。四件输出装，两件防装。这样子感觉还有最后一波呀，本来刚刚那波应该跟我来一波的，这样子出的话他们打不了我了。哦，5000多连血，我的妈呀。 nice nice nice， 他们打野被秒了，我们跟得上，就杀这个大招躲了他的大，然后再杀阿卡丽 W 减速，一技能回身再一拉，操，一个超远距离，直追他们 ADC， 一个二段 Q 线一拉 ，Q 加速，然后再 EW 把他收下，结束。看下主播的双抗，170的护甲，150的魔抗，5200的血。5200的血，兄弟们，5200的血，血手给我一个2280的盾，超神了吗？这把超不超神已经不重要了。